同样都是虎妈狼爸的教育模式，你看有的后果就很惨烈啊！虎妈狼爸式的严格这种教导到底好不好？为什么同样的这种教育方式产生的后果不同呢？我们现在最重要的这个原因呢，可能不是在于这个教育的严格本身。其实今天咱们要说的压根儿就不是严格教育到底好不好，而是我们刚才看到的那几件非常让人痛心的事件中，家长究竟是怎么对待孩子的。我们现在可以回看一下，看看视频当中的我们家长呢都是怎么做的。穿什么白色？不爱干净还穿白色的？黑色不适合你，这么年轻要多穿点鲜亮的。要一个水煮肉、牛肋排、焦香茄子，你有什么推荐吗？每次让你点菜就这老三样。那么我们看到啊，刚才例子呢，我们有一个最根本的一个感受，家长呢对孩子来讲指导啊建议，其实呢是完全忽视了我们所谓孩子独立的一个意思。实际上我们问题的关键点呢，不是在于对孩子呢严格不严格，而是在我们跟这个孩子教育和教养过程当中呢，是否尊重了孩子的一个独立意思，也就是否尊重了孩子的人格。随着孩子独立意识成长呢，家长在跟孩子沟通交流过程当中，一定呢要把他当作一个独立的一个人，要考虑到他自身的一些我们所说的想法啊思想。那么只有站在他的这个立场呢去考虑问题的时候呢，可能这个时候我们才有一个更好的一个结局和结果。当我们独立意识受到压抑的时候呢，可能会产生这种所说的攻击行为，包括自杀的行为。其实自杀本身呢，就是对于我们指向自我的一种攻击。那么现在我可以给大家举一个我们这个应该说大家都很熟悉的我们传统文化当中的一个故事啊，哪吒的这个故事，大家可以看一看。逆子，父母骨肉养了你，你反而连累父母，留你何用？爹爹，你的骨肉我还给你，我不连累你。通过啊我们刚才这个视频呢，大家其实很清楚哪吒这个例子呢，实际是普遍的这种所说亲子关系的一个缩影吧。家长呢对这个孩子应该说是过分的这种控制，对于孩子来讲觉得你看我没有自己的一点自主的思想啊意识和能力，完全呢由家长的来行使这个责任。那么既然自己没有自主的意识的话，我们的一切呢都是由你来控制的，包括我们所说的生命呢也是你给的。那既然这样的话呢，按照我们传统的我们所说的模式啊，什么刮骨还父啊，这个割肉还母啊，我把你给予我的呢我都回馈给你，我也不欠你什么了，就这样呢可能我觉得我也心安理得了。但是其实这样的局面呢确确实实不是我们家长愿意看到的。它是一种反抗的方式，是吧？对，是一种反抗的一种极端的方式。